恭喜美梦获得了年度最受欢迎最棒诺，再次恭喜美梦。请两位移步台下稍作休息，谢谢。接下来要颁发的奖项是年度最受欢迎发育录，请看大屏幕。曹老师，请您到那边稍作休息，再过半个小时会有一个拍照环节，这边请。那在这一次的入围最受欢迎发育的选手当中有五位，他们每个人都是不同类型的，其中有一个人擅长使用惯性类的选手，比如说鲍毅、鲁班、肖王、江博都是没有位移的射手，可是在刘玉高晶晶，你的百里守约真的太秀了，是你的本命英雄吗？是啊，真的太准了，尤其是打骑猪那两枪。其实今天呢，我只要是运气好，还有手感比较好。待会儿你们要走的时候告诉我一声啊，我带你们从安全通道走。好的。林姐呢？她跟小猪去跟王者的人开会了，说让司机先送你回去。你的外套，谢谢。你去哪的？好多人都看着我呢。你的手机。林姐说她还要一阵子，我们先回去吧。我和你不是一个方向，附近有地铁站，我自己走就可以了。别啊，你自己怎么走啊？现在外面都已经疏散了，都在出口处排队呢。不如我叫工作人员带我们走特殊通道好了。乔晶晶同学都这么帅，他们高中颜值是不是要逆天啊？小哥哥来娱乐圈啊，这颜值完全不带怕的，智商这么高，游戏又棒，粉丝说不定比乔晶晶还多。我不服，我不信。晶晶啊，你同学不错啊，智商颜值都有保证，对后代好啊，快谈恋爱吧，一起打打游戏，别做单身狗了。你吐槽人家老了，可你也不想想你是他同学，年纪一样啊，人家没给你怼回去，脾气挺好的啊。诸葛亮简直太帅了，火焰拥的好帅啊！我不是乔晶晶的粉丝，但是我宣布我被他同学圈粉了。航天设计师又在上海，那应该是宇航研究院的吧？我有个同学就在那，我去打听一下了。想办法把这个热搜撤下来，要快！各种营销号媒体都打招呼，不要提于老师，已经提到的都删掉。我们没刷呀，这是自然上的。我知道，总之不管什么办法，快点撤掉，我不想于途被过分关注。为什么？你都拉他上台了。我不知道他还要回去搞科研，娱乐圈这么嘈杂会干扰他，而且在研究所也不能这么高调。明白了，立刻去弄。哎，于老师要回研究所没跟你说呀？今天好话怎么没来啊？他有时候口无遮拦，我考虑了下，还是不让他知道你是谁比较好。
刚才你在台上说你的职业是航天设计师，你已经考虑好了，打算回研究所了？是的。什么时候决定的？去西安的时候。那什么时候去上班呢？明天。这么快啊？静静。可能不能送你生日礼物了，我以后没有时间再玩游戏了，所以我大概永远不能送你五连绝世了。